今天一来到这里就有活干，给这卡友装一下锂电池，然后这里又装个歌谷轻卡的空调，已经在试机了啊，开点20度。这来卡友4.2米的车，装个逆变器，这卡友也不干什么，就是给插车充电。说有时候坐2个人不方便，这不做了个插头。我说这个插头呢，就可能就是在大功率的，可能插头有点受不了。说它插车充个电还是没毛病的。已经搞好了，看一下电压，25伏，然后221 ，OK 了，25.4伏啊。这来个卡友换了个阻尼器啊，这个卡友重量和汉汉的重量差不多，90斤，可以了吧？做得动啊，之前那个太硬做不动。这来个卡友重气的车，装空调，还是5.0的。然后这里配了个7.5度的锂电池，也差不多给它装完了，准备盖盖子走空调线，搞空调线在这里，要往上面走。这个卡友空调、锂电池加逆变器全部搞好，善能卡了。这重气啊，这个是重气，不是善能卡。基本逆变器都在这个位置，还整好了。这个卡友这个车这个面板到了，今天刚好过来了，给它装上了，装上就是这效果，原厂的配套。